欢迎回来，麻辣下午茶。那我们今天又特别请到华裔作家张冠哈。那张冠当然是出版了许多作品，他也是南加著名的编剧跟导演。他的作品关注社会，还有人性，也有强烈的讽刺跟深刻的寓意。在今年稍早呢，同名小说改编的话剧《纸飞机之恋》在社区大获好评。那张冠也再度要为南加华人带来全新的话剧《柠檬》，相信也会让人耳目一新。我们今天特别请到张冠以及主演柠檬的两位演员来与我们分享这出话剧的演出细节。哎，张冠你好，然后我们今天还有这个帅哥跟美女哈，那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自我介绍一下。我是连晴云，我刚从纽约电影学院毕业的硕士班，那我现在在教音乐。嗯哼，那春晓我们不陌生嘛，上次见过，可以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欧阳春晓，然后呢，现在是就读于纽约电影学院大二影视表演系。然后上次大家也知道我是主演的《纸飞机之恋》，现在就是来主演《柠檬》，对。我好像很紧张的感觉，在舞台上面还没有在这边紧张哈。对对对。嗯、那张冠，那我们先聊一下有关于《柠檬》这个剧好了。好。那跟比起《纸飞机之恋》呢，这个《柠檬》这一出戏有什么特别的不同呢？其实写的都是年轻人的故事了，对，总体来说，然后可能。要表达的东西来说，柠檬可能稍微更加的轻松一点，可能整体的写作的风格，对，因为是两个都是我的小说改编的，对，其实但是如果往最终的这个主题来表达的，还是比较怎么说呢，比较严肃一点的，对对 ，OK。那因为上一次其实《纸飞机之恋》虽然说看起来非常的有趣，有的地方也是很搞笑，可是感觉上好像有一些桥段你是有想要反映一些情感上面的东西，那在《柠檬》里面也会看得到这些吗？会看得到，对，《纸飞机之恋》更多反映了一些社会的一些环境的东西，然后《柠檬》也是有这方面的考虑，对，也会有反映一些这个东西，更主要是探讨就是喜欢艺术的这些年轻人他的一些心理状态。对 ，OK， 好，那婷瑜，我们知道你有你是有许多音乐的才华嘛，好像也会很多乐器跟唱歌这方面的这种才能。那你怎么样把这些才能带到舞台上面去呢？怎么像参与这次的演出，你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其实因为我一开始是从唱歌开始的嘛，那因为唱歌在舞台上其实也是一种表演的形式，那因为这样子我才开始对于舞台上的就是想要多有更深度更深层的了解。那我有演过一些英文的话剧，但是这是我主演第一次主演一个中文的话剧，所以我觉得那个表演的形式是一样的吧，就是说它那主要还是要把那种你要传达的意义能够就是打动到观众的心里面，让他们也看得懂听得懂你在讲什么，然后再表演些什么东西。那所以我觉得这一次柠檬这个感觉就是这个话剧可能就是我希望我能够也是用同样的方式就是表现出来，然后能够希望能够把柠檬能够表现出来，把柠檬能够表现出来，对，就是柠檬啊。我觉得那这一次你们参与这个演出有什么特别让你们难忘的经验吗？你说排练过程吗？对对对。我想说，因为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因为我自己没有做过服务业的东西，那里面有讲到相关于服务业，就是那种我们要穿的某一种就是围裙那种的。那因为就对我来讲，那个感觉很就是我为什么很喜欢演戏的原因，就是你可以有不同的你融入不同的角色，变成那一个人的时候呢，感觉很好玩的。因为我自己没有做过，但是在演戏中就是练习怎么去服务客人啊，然后这种打就是创业中。就是需要去赚钱的那种的辛苦的那种的方面，是我自己目前因为刚毕业我在教音乐，但是我并没有去做到说去要讨好客人这样子的一个行业，所以对我来讲，我觉得这个经验其实还蛮特别的，尤其我们开始穿上服装之后，就更那感觉就更深刻一点。春晓呢？我是因为就是这个人物跟我不太相似，上次那个《纸飞机之恋》也是我们张导写的书，那个话剧跟我还是比较相似的一个绿茶婊，那个那不是绿茶婊，就是一个像绿茶婊一样的，不是绿茶婊的女生啊。然后这个文静她是一个空姐，然后她是很文静很淑女。当时我演的时候吧，就是我带入了，就刚开始的时候没有跳出来《纸飞机之恋》那个角色，我带入了一些那个。春晓的那个角色进去，然后他说不是这么演的，然后我说怎么不是这么演的，他说没那么骚，
然后后来我，然后后来我就稍微就改了一下吧。他说一点那种女人的那种劲儿都没有，就完全是一个很文静、很淑女，然后一个空姐，很文静的一个女生。然后这就给我愁坏了呀，因为我没有那么文静，然后。你好像有话要说的样子，这也是没有那么文静。对，我好吧，我一点都不文静。然后呢，那个就是包括台词方面，就是不能说话那么，就是你可能要这么说话了。哦，北京腔就不能说。对，不能北京腔。这两个角色还是有差别的，剧中的角色，有很明显的差别。要甜一些，文静一些，然后弱弱的。啊，甜甜的。对，跟这个柠檬学一下啊。对。哇，不过真的是看到你们，我就觉得说被你们的这个 energy 所影响，我相信你们也是可以把这个 energy 带到舞台上面哈。那柠檬这个话剧呢，将在11月19日还有20日在 Bowen Park Performing Arts Center 演出。那有兴趣的朋友呢，一定可以到现场看一看哦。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张冠还有帅哥美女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